机啊。等一下，你把我看声音会清楚。Hello， 大家晚上好，我们开始做直播了。Hello， 大家晚上好。嗯，看一下，等一点，等人数一下，然后同样给我反映一下那个声音和画面会清楚吗？哈。因为今天有点远。还有就是今天下雨天哈，怕那个。嗯，对，下雨天。应该 OK。嗨，大家晚上好。嗯。啊，都有反应了。都有反应啊哈。Hello。嗯。Hello。OK， 我这边看哈。嗯。看一下哈。Hello， 大家晚上好。都吃饱了，现在吉隆坡下着雨啊。嗯，是我们今天老师来到吉隆坡。嗯。中午有一些活动。演讲啊这些哈，明天也是有演讲。那么今天也非常高兴 ，Dr. Bolin 刚才打电话问他。哎，要过来吗？做主播还二话不说 ，OK， 好，就跑过来。过来了，因为他过来从芙蓉过来要一个小时哈。嗯，对，都要一个小时，不过刚好今天晚上都有空。对。啊，所以非常非常好，所以每次我就觉得我能够邀请到大人物 ，OK， 有智慧的，那我们当然就有东西，你们有东西要询问，你们赶快哈抓紧时间分享分享啊分享。那么因为医生嘛哈，我告诉你医生是很忙的哈。风水师也是很忙的，都很忙，都很忙，在线上。可是的确，我们的生活都很忙碌。对，都很忙碌。可是老师都会确保自己有时间上线和大家分享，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难得、很难得的一种机会，也是一种机缘。所以大家把握机会一下，有什么东西关于医学上的、医疗上的，对，都可以在这个时间里面问医生。OK，Dr. Bolin。嗨，大家好。嗯，博仁哈。博仁。博仁。对，博仁。陈博仁，医生。博仁这个字是你自己取的哈，还是你？不是啊，就是博仁吗？博仁就是 boring。那是。那么我觉得他就够，对，都是家人给的，所以我就觉得他很特别，所以我就把那个就是用博仁来做我的英文名，就是用这个华语翻译的英文来做英文名，对，好听好听，所以都容易记，容易记，谢谢。OK， 500多人上线上了哈。对了。有什么特别的 comments？ 嗯，我们就赶快问哈，有 comment 就问。OK， 我这你看得到哈？对，看得到。看到哈。OK， 那么我的立春开运符，趁大家还没有什么特别问题之前，我先跟大家讲一下哈。我的立春开运符哈，今天又开始派送了。可是又卖完了。所以很多人在早上七早八早哈，六点半这样子哈，就已经去排队，在我店门口排队了。所以很有心的去真的好想拥有这个衣服哈，但我也是觉得也是非常棒啊，你能够有这个衣服，基本上它是这么辛苦哈，我们去到郑州，在轩辕皇帝面前去加持印章，然后再盖印在衣服上面的，所以是非常有这个意义在里面的，也是一种祝福的衣服啊，能够帮助我们来年新的一年里面的运势开，所以它的用意只是用在2019年立春这一天哈。所以你拿回去千万不要穿先哈，等也不能够洗哦，也不能洗，所以一定要等到这一天。OK， 那么因为今天开始派，今天又卖完了，所以非常抱歉，如果你们真的还是要的话，我们没有再印了，就这一瓶，真的是要等到明年了，就真的没有再印了哈。这样如果没有这件衣服的人，他们要怎么办？穿红衣吧，就穿新的红衣吧，就少了一点点这个轩辕皇帝的祝福哈，就还是一样穿红色的衣服。一样穿红色的衣服 ，OK， OK， 我看一下哈他们的一些问题，关于到，因为今天来的是特别的嘉宾是 Doctor， 是医生 Doctor Bolin， 那 Doctor Bolin 本身他有一个月子中心，对，月子中心在新山，在绝壁，新山大丰他们圣多士吉兰苏车那边有一间月子中心，就像我们之前分享过的，都是一个比较专业的方式来进行。所以在里面的工作人员都是医生、护士、厨师和一些就是受训过的一些人员，因为讲究的就是专业，讲究的就是安全嘛。对对对，所以这是很重要的。关于到作业的这些问题也是。对呀对呀，所以我们现在都是比较医学角度的来作业了，因为在这一个月生产过后的这一个月都是比较关键性的，很重要的哈，能顾得好。是很重要，顾不好其实还影响是蛮远的哈。对对，我们是以中
煮的东西是中药的还是煮的方面还是以中医 来作为主，因为以西医来讲、嗯、对于我们华人对于我们这边的天气的研究还是不是很大嘛、啊、对不对、okay. 那我们华人都是要以一些中比较中药和中医的方法来走，所以在饮食方面呢我们就 要确保它平衡，所以我们就有自己的营养师来调理自己的营养餐。嗯，那么每个人的人体是不一样的嘛，有些人在怀孕的时候可能会贫血、嗯、有人在怀孕的时候可能血压高或者是有甜尿、嗯、在这个时候呢在怀孕过后就是生产过后这六个星期里面基本上身体的变化很大，所以他们的饮食方面也应该不一样。嗯，所以就总不可以以 平时这样作业 来吃，就是要以营养师来调理过，以他自己个人的身体状况来调理过，来准备他的这个饮食。对对。这样子的话，你那里有这样多个母亲，这样会有不同的饮食吗？如果是那个妈妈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的话，她的饮食就是属于比较 standard 的。可是如果是她有甜尿啊、高血压或者贫血方面的话，她的饮食就要特别去调理过。嗯嗯，才可以给她足够的营养来康复这个期。这个期间我们每次就听人家说在作业的时候一定要喝那个黄酒鸡啊，黄酒鸡啊，红枣水啊、我本身很讨厌黄酒鸡的味道、那个当然它只有它的根据，如果真正的黄酒鸡它的调理方法来讲、嗯、对我们身体来促进那个新陈代谢是很重要的，是因为酒的关系是吗？是因为酒的关系，所以外国人他们在作业的时候也是有喝酒、他们只是主要在喝酒，喝酒红酒嘛、啊、对，所以他们身体比较热。 对，跟天气也有很大的关系哦。所以在如果是开刀啊，剖腹生产的话有声音吗？如果是剖腹生产的话在酒方面就可能要比较迟才开始喝，因为喝了酒过后新陈代谢很高，所以伤口复合和流血的情况就会比较高一点点。 OK， 我记得我好像有看过外国人、生了孩子过后他们就可以满街跑来了。对呀、他们完全是没有去管会不会吹风啊、什么之类这样子。在吹风啊冲凉这方面来医学角度来讲就没有什么根据。所以我们在我们月子房我们是尊重母亲的一个选择，我们是鼓励，就是讲说只要是卫生，只要是自己的卫生和清洁照顾的好的话就没有问题。这样如果你整个月都不冲凉没有办法照顾到自己卫生的话、伤口复合又有问题，你又喂母乳的话、我觉得也不太好，还是一样对，可以冲凉，都是可以冲凉，只是讲说你不可能去冲冷水。就是冲凉时间也不可以太久，冲的时候要温水温开水，那么要把给身体给擦干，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一些比较普通的健康上的一种常识，也是要顾。这样人在生产过后都会新陈代谢和荷尔蒙和只是血液方面都有很大的变化、所以在这个时候就要顾得特别好。声音还可以啊、有些人讲可以，有些人讲不可以，其实也是有点乱。可能不可以的可能是你自己的 speaker 就戴耳机吧，戴耳机吧，没有开好。嗯，那我看一下哈，有什么特别的问题。有一个他问小朋友的问题哈，关于一个四岁小孩子便秘有什么方法可以改善吗？那么第一呢，你要知道他是不是真的是便秘，就所谓的便秘就是讲说他好久都没大便，就可能隔几天都没大便没排泄，那么一排泄的时候它就会特别硬。硬的时候是怎么样的呢？第一个可能是它的这个排泄物啊，就是它的大便可能是一粒一粒的、一小粒一小粒的、这样不行、或者是它在大便的时候在肛门那边都会出血，这些东西是比较严重的。如果真正是便秘的话它有很多方法来进行，那么药物方面是一种比较快解决的方法，但最重要的就是你要在他饮食方面先改善、就是加上高纤维的东西和水方面要顾、那么你这边怎样知道这个小孩子喝的够不够呢？就从他的尿液来看的、他的尿液一定不能够呈黄色或者黄青色、所以就是要给他喝到足够 的分量，所以他小便的时候他的排泄 排尿的时候他的尿是属于比较清的，这是第一的。第二呢就是可以尝试高纤维的东西，就是包括水果，那么四岁的小孩子嘛很多时候都是不吃蔬菜、不吃水果，做成果汁，对，就是可以 blend 啊，喝果汁啊、所以什么水果呢，木瓜、水龙果，这些都是很好的东西、反正香蕉这些东西会比较慢一点点、很多人就讲吃香蕉，对对对，其实不是，除了这个呢你可以试一下 prune 啊 prune 也是行的，在这种这个是比较慢性的，当你开始真正是便秘的时候你可能这些东西会走得比较慢，这样你就需要一些药物 来帮助。那药物方面呢、当然有自己吃了会泻的药，或者是在屁股那边有一粒东西就是帮那个水进去给刺激它、所以它就会排泄，不、都不能够尝试，也不能够依赖、
像这种情况下呢，是要因人而定的，所以是很难跟你一概论讲说应该要做些什么东西。不过除此以外，可以加上的就是所谓的 probiotic 也是很重要的。probiotic 是那个维他精里面本身有。维他精里面有啊，可是维他精、雅固这些的 probiotic 呢，你要知道 probiotic 它是啊。随着气候 和它的温度来变化的，所以你雅固或者是 Vitagen 你买来你不可以放在温度、你就一定放在冰箱，冰箱过后一定要冷喝，它的 probiotic 的成分才会在、这样如果你为了方便的话，你可以去 pharmacy 买那种 probiotic sachet， 就是粉状类的，掺一个小杯的、白开水，就把一天喝一包，一天或者是一些人到两包三包都行、就可以把自己的肠胃的这个这个细菌给调理过来，对排泄也是有很大的帮助的。那个我们平时没什么事情的人可以喝吗？当然可以啊 ，probiotic 也是一种调理身体的一种方法。所以它会把这个肠胃的益菌和不好的细菌给打一个平衡。所以有些人如果敏感度特别高，时常有伤风啊、咳嗽啊，或者是肠胃不舒服啊、胃痛的人啊，都可以试一试。这些都是没有害处，而且只有好处的东西。这样我可以尝试啊。当然啊。可以减肥啊，那这减肥就比较难了吧？你也没有肥了，可以减了吧？对对对，所以这是一些比较简单的做法。鼻子有敏感问题，我觉得鼻子敏感问题是现在人很通的一个病。然后我去到中国，我发现到那里的人鼻子都有问题，为什么？天气的关系。天气。所以在马来西亚的话，我们会发现到有些小孩子呢，到了雨季的时候，他就特别多伤风咳嗽。那每次伤风咳嗽的时候都没有发烧的，这种就是敏感的症状了。像这种敏感的症状的情况下呢，就是要第一把自己的抵抗力给加强。抵抗力加强呢，就是要靠你的有氧运动了。若小孩子你讲什么要做什么有氧运动的呢？小孩子很容易啊，游泳。游泳是一个很好的，就真正游泳哦，不是玩水哦。这游泳是一个很好的，来回这样子游的。对对对，所以都游泳是一个很好的有氧运动。那么除此以外，如果是男子一些铁关路啊，这些卡拉蒂，这些都是一些比较加强体力的东西，都可以试的。那么除此以外，维他命 C 和维他命 D 都是很重要的啊，这样子就可以对于鼻子敏感有一件很大的 C 和 D 是靠药盐吗？药物？就比较平衡咯，你就会确保每一天的吸收都很足够。我们大人来讲，每一天维他命 C 的需求量是要1000克，就是1 gram，1000 gram。所以就是这样子的情况下呢，就是要靠我们的 supplement 就会比较平衡。除非是你每一天都可以把它算到你的 diet 那边都可以拿到的话，当然是那是最好的啦。比较现在的人，我们做工啊，你也很难去这样子 blend 或者是什么去计算了、啊，所以最简单就是要存下去就算了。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为了方便而发明了嘛。OK， 还有什么特别的问题吗？他有一个回应啊，就是讲4天才有一次，就是排泄。一个人的排泄不是看几天一次来看正常的，不一定每一个人都要每一天排泄才算是正常。只要他排泄出来不是硬，也没有呈现我所讲的一粒一粒或者流血的状况下，就算是他3-5天才大便一次，才排泄一次也没有问题的，也是属于正常的。OK 的所以一个人的所谓的便秘，就是讲说，比如说那小孩子一向来都是每一天排泄。那么突然间到了这个月或者是这2个月，他没有每一天排泄，他是4-5天才排泄一次啊，这样就有问题。那么他如果一路来都是3-5天才排泄一次的话，那个是没有问题的。王小燕可以重复一下你的问题吗？因为他说我很希望能得到你的回答，已经有人在澳大利看了。澳大利刚才还有一个澳洲的哦，还有一个澳洲。所以如果可以的话，麻烦你重复一下你的问题、其实刚才我跟Dr. 一起吃饭，我们聊的话题就比较悬了，比较科学上比较难解释的吧。对对对，想象不到我们会聊这些东西哈，聊起来还有头有路的，还没聊完呢。很多东西分享，但是月了哈，这种东西我们就不讲了，我们留着七月来讲。对对，七月我们就可以开一个讲坛。还有什么特别的问题、我1岁的女儿肛门前有一块小肉粒，这个就比较难跟你解释了吧、要看一下它的形状怎么样，它的颜色怎么样，它在那边游了多久，来决定它有没有问题哦。
迟睡觉就便秘，迟睡觉跟荷尔蒙 的影响很大，所以影响到荷尔蒙的时候就会影响到你的排泄。当你影响到你的排泄的时候，你整个饮食啊，就是从嘴巴开始的食道到你的胃到你的大肠都会有问题，所以不能够这么样子哦。嗯，迟睡是几时叫迟睡啊？也没有讲说一个真正的定义迟睡是几点还是什么了，就是觉得你认为那个时间对你身体上面做成影响，嗯，精神方面对啊，对，就是很大的问题。现在来讲这生活，你叫每个人十点睡觉，我觉得这个也是荒唐的啦，嗯，比较难。你基本上自己本身几点睡？那我觉得可以跟你 fight 吧，不是一点就是，然后很早啊，有时候兴趣哈，五六点你发过来，这么早就起来，然后想不到我也回复了。大多数都是五六点起身啊，就是那个时候比较容易做东西啊，静嘛，我们的时间比较静的时候思考，那么精神啊，对对，嗯，因为医生也心水心性啊，当你的打开你的思想去认识这世界上的东西的时候，你就觉得自己的渺小，嗯，跟知识上面书本上读到的其实是很有限的，所以你就发现到这世界上还有很多解释不到也是我们意想不到的东西还只有在生存着，嗯，最近是天然的东西啦，就因为我们也不讲说是信信或者不信，它不是一个信仰，它不是一个信仰，它不是一个神，也不是一个东西，它只是有一些能量在里面，对，一个很大自然给我们的一个东西，所以是只是一个能量，它不可以拿水晶来当做什么来拜或者什么东西，有机是不可以的哈。我的女儿手心时常出汗有什么办法吗？手心出汗比较难，因为有些人的先天性就是比较多汗腺在手掌和脚掌，那么这个情况下呢，就要做一些东西来保持它的干净和卫生和它的干燥，如果造成生活上太大的影响的话，你可以去找医生把它的汗腺给剪断，动一个小手术把汗腺给剪断，对，它就不会出汗。那天我就有像一个顾客来算命啊，来跟我聊天啊，那他就是因为自己本身太会出汗了，他出汗的程度是他一面跟你讲话他手是湿的，这样就严重了，这种是非常严重，影响到他的日常生活了，对对对，这样就不行，如果影响到日常生活就是你握笔连那个纸都会湿 的，你拿着书那个书本也会湿，你驾着车不能够控制，那就危险了，所以这个情况下一定要去找你的医生把这个汗腺给处理掉。汗腺是什么样子的汗腺就是我们要开出来它就是一个汗腺啊，我们就把那个汗腺给处理掉，就是然后以后就不流汗了，就不流汗了，那个地方不流汗，不是全身不流汗哦。人体上有很多个地方都有汗腺，对，它都是好像血管这样子跑，就好像精神线这样子跑，有这样子的东西，对对对，我们在店里面做直播，不可以加热的店哈，所以我们没有拉铁门，外面还是有人在看着哈，所以有点奇怪。大便硬有血是什么？为什么今天就不问大便的问题？你们那个就是便秘啊，那就是便秘啊，所以便秘过后怕就是有直肠的问题，这样的情况下你就要医治了，就要看直肠的。是内直肠、外直肠，直肠的种类在有很多种，那么要看一下吃药行不行啊？你的生活状况改了善了过后可以不可以？不过你现在可以做的就是买一桶我们洗衣的桶，然后把自己买一包粗盐倒下去，那个桶搬满，倒一点温水下去，把那个盐给弄软了过后，你坐下去20分钟，一天做3次，那个我们叫做 sit bath， 那个东西会帮助那个直肠收温水。那么倒一包粗盐下去，溶解了过后，坐在里面差不多20分钟到30分钟，一天做它3到5次。不穿裤子，就是坐在里面，就像泡澡这样子就坐着。这样如果不要拿桶，我们要浴缸，整个人坐下去，可以吗？你就要倒好多盐呐、啊啊，你就要倒好多盐呐、啊。因为它只治疗屁股那个位置，对对对，所以你屁股那边有问题就可以这样子来试试看，好。我们晚上呢，其实老人家的一个做法就泡脚啊，跟你讲泡有效的吗？这个泡脚？泡脚其实有些人啊，就是新陈代谢不是很好。新陈代谢不是很好呢，我们的血液呢就会去比较重要的地方，就包括心脏啊、头脑啊、肺部啊、胃啊这些地方。你会觉得有些人就手脚比较冰冷。这样手脚冰冷的话就代表那个血液没有到那个地方，所以这个怎样子来讲它的新陈代谢都没有什么好。这样在你泡的时候就把那个地方给温了起来过后，那个血液到那边的程度会进展，
有进展。可是只是泡脚，就只有脚了。只有脚哈。不过有些以前比较古方的讲法，就是如果学一到脚，它就有一个循环。嗯。啊，有效了。嗯。我觉得因人而异了，因人而异，因为我妈妈本身晚上都很想泡脚。我觉得你觉得好也不妨啊。嗯。OK， 还有什么特别的问题？你们可以问一下哈。不过本身我自己是手蛮冰的哈，可能就是血液循环没有这么好，血液循环没有这么好的话，就要有氧运动就要做多一点。再运动多一点哈。有氧运动就要做多一点。把心脏的负荷量给提高。嗯，泡脚的话会不会风湿？啊，不会，风湿不是这样子而来的。不是这样子而来 的, 而来的。手脚轻轻敲到门就容易黑青，有什么问题？这有很大的问题哦。嗯。啊，所以这个的问题可以是很轻微的，就是血管容易爆，或者是血小板低。如果长期都是这样子的话，或者是突然间之前没有，就突然间这样子的话，你一定要去验血，一定要去验血，因为轻微的可以是讲说那个人就是皮肤比较不好，就是血管比较容易爆，那个就是一向来都是这样，那就没什么办法。可是如果是一向来都没有，就突然间这样子的话，有可能是血癌，也有可能是肝出现问题导致血小板不能够制造这么血的凝固度没有了这就是血的问题，所以一定要去调查清楚所以就有这样子所以我觉得我们好像有谈过血癌是一件很恐怖的事情因为血癌我觉得好难医要骨髓那方面是吗？说血癌有分小孩子的，有分大人的，有些是淋巴癌所以就是觉得有什么不舒服，我觉得就是要去看医生。那么每一年就是做一个普通身体检查，验血一下，有效。嗯，可以容易。它不是讲说我们能够避免什么东西，就是讲说如果是那些东西比较早期的时候，我们知道了就可以病入从前中医，那控制度就会比较好了。你自己有诊所是吗？对呀、啊，我自己也是有几间诊所。我们接下来要开的是在芒沙，那么自己本身现在的诊所在芙蓉，不给加列我们隔壁。Icon 啊，所以都是我版的吗？那么还有在验血呢？验血中，我很久没去验血了，得空去验血。所以如果是比较全面性的话，我们可以到我们多两三个星期可以到我们邦沙来。所以我们在邦沙那边就是验血啊，就是扫描啊、scan 啊这些都有做。所以 full set 的啦，我们全身的不过这是因人而异的。都有啊，所以我们在邦沙的心智比较特别一点。在邦沙的心智是我叫它综合于一体，因为一个人如果你牙齿有问题，你跑牙科；肾脏上有问题，你去跑医生。那么微整的方面，你要皮肤比较美，你又去跑微整形的话，在好的地方跑，我就把它全部给融入一体。所以进来我的地方呢，牙齿我有办法跟你解决。牙齿你有什么小问题我有办法解决。就是你要做些 screening 啊，这些检查我也是有办法帮你解决。你要做把自己的自己的这个外观给提升到另外一个境界，我也有办法给你解决。所以就是我们叫做一站式的嘛。一站式的，我觉得我需要做一个完整的body check up。对对，哪一个自己的身体的成绩表。对，所以最重要就是验，其实我觉得不难，最重要是医生的。对对，最重要是我们要看要去分析每一个东西。那么这分析度呢，是跟那个人的生活习惯，跟那个人的工作量和年龄有很大息息的关系的。那个 report 不是讲说哦，你看那个红字、白字、黑字，那么就行了，不是这样的哦，是要以那个人的好像叫老师吃素嘛，对不对？那吃素方面，我们有不一样的看法了哦，也有不一样东西要验了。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通常验血抽几支哈？这种状况之下。都不多的，都不多，三支。我要到三支。我们一个人的血有差不多五个里德这么多，我们抽血最多不是十个 CC 罢了哦。所以是少之又少，少之又少的。我们一个人捐一包血的话，差不多450到500 ml。两包。有时候是一包，有时候是两包，看那个浓度在哪里啦。所以这些都是很少很少的分量。捐血的话，是我们的总血的差不多10%以下。
如果别人要捐血去你的那边，这样就不行。捐血的方面一定要有一个血库，一定要有一整 set 的东西来给你捐血。捐血过后，那个血一定要收存好才有的用。OK。所以做身体检查是没问题，微整是没问题，牙齿牙科是没问题，没问题。妇科有吗？妇科我不是专业，不过一定程度上可以帮得到你。你是妇科医生吗？不是啦，不是不是不是，这样很不得空啊，这妇科没有办法全部做到完啊，是没有办法，肯定是没有办法。所以就是你那边可以做身体检查哈。对，可以，都可以做身体检查。我这个时候需要做那个跑那个什么？不需要了哈。不需要。stress test 的东西呢，就跑步机来看心脏的符合度呢，这个是要看人的。所以不要讲说随随便便就去做，因为他你跑得完没有事情不代表你没有事情，你跑得完有事情也不代表你有事情，所以是看人而已的。所以这东西要比较深入的去。通常我记得买物资要保险的时候，他就要你去做全部东西，因为那个物资太贵了。所以上次我买物资就要做还要验到这个样子。对啊，他是要确保你有那个命来还。还年轻啊，怕什么？这就是嘛，才十八岁嘛。膝盖疼痛要注意什么？膝盖疼痛当然要看膝盖疼痛，大多数是因为那个骨骼已经损耗到了，那么我们所谓的胶囊已经被损耗，那么就要看它的严重度到哪里了。不过一大比较 general 来讲的话，第一一定要减轻自己的体重。我们一个人的体重每上一公升，脚的膝盖的重量增加五公升，所以压力是在它。对呀、啊，所以我们脚的膝盖是这么样子的、就是这样子的。那么中间就是一个膝盖在这边嘛，就是我们的 knee 嘛，就是这样子的。所以中间是一个囊，囊里面有水分，就是这样子胶囊这样子。那么如果随着生活的习惯呢，或者是体重的增加，这个损耗的时候，它就慢慢开始靠近。靠近的时候，如果是一些人，对，他就完全没有位置，他就开始磨损，磨损过后，旁边就开始生了很多其他小小的骨头出来，就是我们所称的骨刺啊。这么这样的情况就是很严重的，在最严重的情况下呢，没有什么东西帮得到你，就是可以开刀把这个东西给换掉。可是在，换哪个？就是他开刀的话，骨科医生我没得做啊、就是骨科医生做的哈、就是把这边一部分给切掉，这部分一部分给切掉，把它换铁的下去。干了下去，这样他就没有办法再去磨损，就可以解决他疼痛的问题。可是，在他轻微的时候呢，有很多东西可以做，很多这个就从我们生活习惯了。我们一减一个公斤，脚的重度减五个公斤。OK。就相同的，我们如果胖了一个公斤，脚膝盖的重度也多了五个公斤。他要承受哪个重量啊？对。那么除此以外呢，还有很多东西我们是可以打进去这个胶囊里面的。这个就包括我们的活干细胞了，这活干细胞 的打进去这个东西也可以把它恢复到一定的程度上 的一个好的程度，那么也会有疼痛，不过这个要看它的严重度到哪里，所以要做了 X-ray 和 MRI 过后才可以决定。OK， 如果你讲把它割了，然后放铁，对，放铁片下去，这样天气冷的时候那铁片不冷，它就会不会？我们人有血液，我们都是温血，温血。有温哈，所以我一直每次想讲打钉啊，还是做什么板子，我在讲铁哦。天气冷的时候，不是也跟着冷？不会不会不会，都不会。好 ，OK。老师几天都没上直播，哪有啊？大家都想你了。我每天在中国的直播没看吗？是啊，一天还几次哎？一天还几次？还去做大水晶哎？PRP 治疗好吗？治疗也行，也行。可是 PRP 是什么治疗？ PRP 是所谓的血清，就是我们把那个人体的血液给抽出出来过后，把它成就是可能我们抽30到50个 CC， 把它变成3到5个 CC 的血清，那个就是我们的精华。精华过后再把它打进去，它是好，可是它没有打在自己的皮肤上，打在自己皮肤，打在自己的问题的那个 joint 也是行。专业自信，看就是看我们的，只可以用自己的打回自己的，最好是以自己的打回自己的，那是最好的。可是它没有活干细胞来的那么有效。活干细胞是？活干细胞当然就是我们所称的 stem cell。stem cell 有分很多种，有分人的、动物的、植物的，可是当然最好就是人的了。那么人的我提倡的都是我们叫做 adipose derived stem cell， 就是讲说把脂肪提炼成 stem cell。
再放回去人的体内，那个是最好的。放在哪一个部位？这个我有兴趣知道，人会年轻漂亮是吗？这个啊，当然啦、啊，当然啦、啊，这是肯定的。这个已经我也不知道要怎样再年轻，怎么样再美了哈。所以，不过大致上来讲，我们有它分成它的用处，分成三大类、一就是我们要医病，二就是我们可能要把自己比较年轻化，觉得自己比较有体力比较有体力，睡觉睡得比较好，做东西的时候比较有力。第三呢，就是属于的美咯，就是把它打进皮肤啊，打进去头盖骨啊，把这个头发给变比较浓、比较黑啊，把自己的皮肤比较亮丽啊。OK， 所以那一个干细胞是？叫干细胞。活干细胞是动物的？不是，就是拿人体的脂肪。脂肪。抽了脂肪。自己的脂肪。自己的脂肪也行，那年轻20岁的脂肪也行，就是。不过这个之前一定要经过一系列3个月的身体检查。那么要把这些的安全度给做好，在很安全、很专业的情况下做才行哦。OK， 所以它的危险性会有几多%？不会死。不会死啊？没有副作用。没有，因为是人的东西，又是脂肪。Stem cell 的活干细胞呢，就是每个人都有的，我们身体上都有的。可是随着年龄的增加，这个活干细胞或 stem cell 是越来越少，所以我们的繁殖度、繁殖新细胞、繁殖新的东西的程度就没有在。所以我们接触了这些东西进来过后呢？就没问题了。他是讲打，就是比如说我这里有问题，我就打这里。如果是我们认为膝盖有问题，我们要打膝盖，我们就直接打入膝盖。可是如果是 generally 我们有问题的话，我们就打入血里面了。掉血进去啊，对，它就会全身能够运作调亮、那我是需要怎样啊？这个好像没有什么空间的嘞，就好像你拿了100分过后要101分，有点难，有没有？对，我不过都是一种保养啦，我们人也不要等到讲说，哎，我其实睡了。精神状况很好，对，它能够。那你精神状况好，这就是很重要的。睡眠，所以这种东西我们把它抽出来打进去血里面，你就会感觉到它的不一样。就是每个人都会有不一样的。吊水，就是吊水的方法，吊水的方法把它给吊水。所以这个是要慢慢的，一个医生坐在旁边，可能一个小时这样子慢慢跟你打进去这样子才行。没有痛的感觉没有副作用可以考虑。对对对。还有呢？还有什么特别的新的科技呢？医生，我先生双腿一直痛，有时候还痛到腰部。这个比较 general 的问题就比较难答。不过我怀疑他的脊椎骨开始有问题，你可以去脊椎骨那边有时可能是脊椎骨跑位，或者是伤到他的肌肉，他左右边不平衡而压到神经线，所以造成他屁股开始。痛到脚底下它是从后面开始痛到前面的。如果是盘骨，对对对，盘骨那边开始痛到脚底下。如果是这样的问题的话，麻烦你去检查一下你的脊椎骨。OK， 脊椎骨也是很重要其实每个人每个地方都重要有不重要的吗？没有，指甲不重要。指甲也是很重要的哦。指甲什么东西重要？对啊，如果指甲我们顾不好啊，对。今天我们讲到指甲，我们就讲指甲吧。我很时常看到一个问题，就是指甲剪得太短。你的很好，指甲剪得太短的时候，我们指甲，你不要认为我把白色的地方剪掉就是对的，不是这样子的。因为指甲，我们这指甲是来保护我们的手指，不是手指来保护指甲的。所以如果是要指甲来保护手指的话，那指甲一定要把这个手指的地方给盖到，那个才算是好的，看到吗？Okay, 所以不可以剪到里面去。对，所以你一直把那白色给剪掉的话，它会越来越短，因为它的白色会越来越进去。进去的意思就是因为指甲自然而然它都会在它的尾端跟我们的手指给分开，分开过后它就有点空间，那空间就开始变成白色。像你把那个东西一直给剪掉过后，它那空间一定要有的，它就会越来越进去。那么这个就会出现一种状况，细菌感染。第一，第二。他的这个手指的肉开始伸出来，盖掉那个手指，那个指甲。我看过这样子的人。那个情况就是比较糟糕，很容易细菌感染，而且很容易痛，所以这种情况是不能不好的，所以这个要改习惯要改。可能一些父母亲他们会认为一个小孩子剪到里面去不可以这样子不行的。所以一定要留一点。而且指甲可以的话就剪平，不剪它歪。不剪连接 shape 的，不是，所以很多人就会，尤其是脚趾啊、拇指，你们就会发现到有些人开始就拇指那边就开始生细菌感染肿啊、痛啊、红啊、生脓啊，这个就是因为我们叫所谓的 ingrown toenail， 所以这种东西就可以避免的，避免的方面就是剪指甲的。OK， 所以
所以剪指甲也是有讲究哈。对呀、啊。所以注意一下，今天学到这个不错，你学也要注意一下。我看我要替我家人注意一下哈。要注意一下，注意一下，小孩子啊，老人家都要注意。那小朋友很喜欢咬手指哈，那就有一个讲、一直咬手指、咬手指的这种习惯呢。只要手指要看哦，他为什么会一直咬手指？很多时候都是习惯上的问题了。所以习惯上的东西，我们就要帮助小孩子。咬得太早其实也不好。咬手指本来就是不好的，就不好，就不好。我甚至也有大人是这个样子，想东西啊，还是什么，紧张的时候啊，无法控制自己的咬手指啊。所以这个要找一个心理医生啊、来解决一下这个问题。肯定就不好，卫生方面都不好啊。妇科问题，不是妇科。我觉得这个回去过后每个comment要去看，然后要帮忙一下。但是有一些问题我都很希望可以跟你们解释，可是比较长，而且一些东西我需要问了之后才可以比较专业的去帮得到你。所以我看一下应该要怎么做了过后。是。所以能够在网上分享的都是比较笼统的东西。分享笼统也是属于要注意的事。对对对，有些东西是很重要的。都是很小的。我们人本身其实很重要的一样东西，不要一直讲说，哎，我只求财哈。对、啊。其实求健康呢，才是。对呀、啊，我觉得现在人都好像很少。最重要的。最重要在于健康。那么每次会求健康，都是因为有经过一些什么东西病过后、才来讲说，哦，我要健康，健康我要健康。健康最重要，没有遇过问题的，就是只顾着求财哈。对，所以。所以如果我们可以在医学角度也帮得到你，在风水角度，在命理方面也帮得到你的话，就 perfect 100分了，不会再出错了。新加坡在哪里立春呢、老师？新加坡啊，总统府啊，新加坡总统府旺了。这总统然后我们新山当然就是Johor Sultan的皇宫前面啊，很大那地方啊。如果他Johor Sultan能够做到最高元首，更旺了那个地方啊。不大可能了好像不行了、今天过后好像已经很明显了。有人讲 脚底痛、这个问题、脚底痛呢脚底痛、有分几种、大致上很多人就会认为讲说、脚底剩骨刺啦才会脚板痛，脚后面后跟痛。 对，这个是一个 很普遍见的东西，尤其是在女性方面。很多时候不是，很多时候那个这个女性到了一定的年龄，或是一定的重量过后，她就会开始发生。几岁过后会？通常40到45岁过后。真的、就开始发现这种问题。有没有年轻的也会有这种问题？很少。这种有几个很大的影响度。第一就是那个人的重量。如果那个人的重量越来越多，那个脚板开始不能够怎么符合，他开始伸骨刺的时候他就会痛。第二呢，我们就是所称的 plantar fasciitis， 就是我们 脚板下面它有一层膜，这层膜发炎。这层膜发炎呢，是因为它一直摩擦的关系而发炎，这是第二个原因。第三个原因呢，就可能每个人有些人的脚，它的脚板哦，它的形状扁平足，或者是它就是它的 arch 太过高，这几个情况下都会造成它的重心点移植，重心点一开始移开的时候就可能会造成脚板痛。所以这个东西要看原因在哪里才可以这样子帮助。可是大致上来讲呢，我们可以开始做的就是，第一，脚板不要踏硬的地方，就是讲说你要24小时全天候走着的时候都一定要穿鞋。对，厕所家里都要穿鞋。那么pharmacy上面也会有卖很多东西来保护的，你都可以试，这是一个很普遍可以帮助到的东西。第二，减轻体重。第三，物理治疗。物理治疗、所以脚板痛的问题哈、我以为是因为地上我们经常接触湿气，没有穿鞋子的关系，所以现在很多人就比较讲究在家都要穿拖鞋或穿一个保护的鞋子、因为他们会觉得脚插在地上湿气太重了，所以脚板、脚底会痛。有这种可能性吗？比较不大可能，通常都是自己的脚板或者是体重有问题才会这样。有一个好像问了很多次，就是来月经的时候都疼痛。来月经的时候疼痛有很多种原因啊。不过大致上的问题就是你当然生东西这些的可能性不大，因为你都10年了。
所以这些比较严重的东西 是的不是很多时候是因为它的来月经会痛，通常是第二天它的收缩度比较严，它因为来月经就是想说它开始 OK 整个子宫是怎么样，它有内层，那么内层这个开始 shape 的时候，开始掉的时候，就会出现的红色那个血，就是所谓的来月经。那么在第二天的时候，这个收缩度特别强，所以它你在里面 cram， 它在 cram 着的时候，有些人就会特别痛。有些人是完全没有问题，就是讲说健康上完全没有问题，他就是那边的神经线比较多，他的收缩度比较强，所以他造成他痛。当然有问题的话，他讲难听点，不会十年都是一样，就是讲说他一定会越来越严重，或者是会 progress 到一个程度。所以这个东西要看你的荷尔蒙啊，要看你扫描啊，才可以知道他到底是有没有问题，跟要怎样去帮得到。还是要看医生，简单说。这是要各案来看的啦，各案。立春几点可以去？我觉得很多人都还有立春的问题。立春啊，11点过后就可以了。我基本上11点就会过去那边去踏青啊，才去。在新山的就庄老师哦，11点14分过后就正式进入节气的变化了，就立春的开始哈。这个问题也问了很多次，立旦过了15可以煮来吃吗？可以呀、啊，没问题呀、啊，你不煮来吃，你要放在什么？不一定要过了15啊，其实你立了过后就可以直接吃了哈。还有什么特别问题？眼睛干怎么样好呢？眼睛干是比较一个刺手的问题，眼睛干麻烦你验一下自己的血液，看一下自己的这个 thyroid 啊，大颈包这边的荷尔蒙那边有没有受影响。那是第一的，第二的就是看一下自己的这个里面的这个血，要看一下自己的血管跟这个 duct 有没有阻塞。如果这些全部都没有问题的话，基本上你只是可以一直滴着眼药水。那个人造眼泪、啊。人造眼泪，你可以买一些比较我们叫 lipid based 的眼药水来滴。对。立春可以粉红包吗？今天不讲立春，有医生在，我们讲一些常识哈，赶快抓紧这个机会哈。因为知道医生也很忙，好不容易叫他过来，就是给大家的一个福利嘛。眼睛一边会一直跳呢，这个说法。这个华人有个讲说左眼右眼的东西啊，医学方面就没有这么讲了哈。鞋子半夜是因为什么呢？不好意思。医学方面呢，就看一下这个跳呢是不是时常都在跳，那么它跳的幅度又在哪里？有时候是因为肌肉开始在那边不受控制下的一直在那边动，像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可能要打一点 Botox 上去，把那个Botox 其实是一个药来的，它是过后给人家拿来医美，可是它的刚刚开始的发明度这个东西呢，是把那个肌肉如果事实上在那边硬着的，或者是它不听话的在那边抖，我们打气给它放松所以这个你如果再影响到你的话，就会要去看一下影响到生活了。如果影响到生活，有些人我注意到面相学里面有些人的眼睛就比较奇怪，他就会看这人一直眨眼一直眨眼一直眨眼的，无法控制的一直眨眼一直眨眼，很有可能是眼睛干才会一直眨眼。因为我们眨眼的时候它要制造比较多眼泪，所以如果是一直眨眼的话，可能是眼睛干，可能是 有眼睛近视散光的问题，所以一定要看。因为在面相学那个人一直眨眼是跳了两个月是不对的哦。跳两个月应该是同样一个人吧，跳了两个月是不对的，你一定要去看医生。对，耳鸣的问题呢？耳鸣的问题，一个人如果耳朵受伤了过后可能会有耳鸣，可是耳鸣的问题很多时候都是内耳开始出现问题。什么是内耳？我们的耳朵分外中内。外就是我们外面可以挖得到的地方，中就是它的耳膜到一个程度的中间，然后还有一个分内的东西。所以如果耳鸣一直都有，而且会影响到生活情况的话，你一定要去看一下是不是因为内耳它开始硬化而造成耳鸣。那么耳鸣的时候也有可能会造成一些声音你是听不到的，所以你这种情况下你一定要去做 hearing test 听试，就是你会进一个房间，你要去找一个耳科专科，进一个房间那个 cubicle 它会放不一样的 tone 给你，你听得到的话就按，
按到就是代表你听得到，过后你就会看到一个 report 跟你讲是什么声音是听得到，什么声音是听不到，这个也是很严重的，哎，很重要的东西，是因为怕的就是你听不到那些声音，是比如说车的笛声你听不到，嗯，很危险啊，那就是危险，所以有些老人家他听不到，你讲大声他也听不到，这是因为他听不到 的声音是在一定程度上，可能你用比较低音或者比较高音跟他讲的话他就听得到了，所以听不到有分很多种的，嗯，所以耳鸣也是要检查，所以帮我开吧，没有力，所以有时候不是没有力，是吃的没有什么力的，问题是没什么吃啊，没什么吃，就算吃有刚才跟我们一起吃吃两粒蘑菇所以耳朵的这也是一个头痛的哈，所以有些人就误会掉，以为他故意选择性这个听到，嗯，那个听不到，可能就是因为那个吞 不,、嗯、不对他的耳朵是听不到的这个状况哈，嗯嗯嗯，有没有可能听不到或耳鸣是因为有虫啊跑进去耳朵里面，虫跑进去耳朵如果活着的话，啊，你会觉得它好像有声音哦，嗯，如果是它虫跑进去死掉了在里面会是已经感染也是会痛，所以耳鸣没有痛跟很多种其他问题还没发生，嗯，有没有遇过有人耳朵跑进去，有啊有啊好多，啊，真的，啊，真的很多，所以怎么状况能够把它弄出来，其实 不是很难啦，如果是讲说是在耳朵外面的，嗯，通常我们可以拿得到地方我们就直接拿，他们讲拿灯罩它就会跟着灯出来吗，还是没有没有，嗯，我们有一种一个 scope 的东西是看耳朵的，就是看着耳朵，嗯，它本身就有灯的，然后再加上有一种 forceps 是专门拿来 remove 这些东西的，就可以把它给夹出来，嗯，所以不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了，啊，除非它是在很里面或者是它开始腐烂的这种东西啊，这样我们就要做轻微的 suction。 什么情况之下，啊，虫啊虫子啊昆虫会跑进去耳朵？什么情况下我就不知道，可是我每次看到的时候它已经跑进去了我觉得是环境的关系吧，好恐怖，欸，嗯，睡觉的时候我在 Facebook 看过一次，嗯，我有看过蚂蚁啊，蚂蚁是比较普遍的，嗯，有看过蜘蛛，哎呀，蜘蛛，看过蜘蛛，对对对，都有。好恐怖啊，蜘蛛就恐怖。你问我恐不恐怖啊？我觉得我不觉得有什么东西是恐怖的。嗯，就这样给它夹出来了，啊。嗯，就这样子给它夹出来，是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嗯，为什么妈妈的眼睛一直一流眼泪，嗯？我们的眼睛。这边两边有个沟漆，嗯，这个沟漆呢是把这个眼睛的眼泪和眼水把它流进去鼻子里面的，嗯，所以一直流眼泪呢有可能的原因是这个沟漆塞着了，嗯，或者是鼻子塞着了，嗯，这个情况下通常老人家是因为这个沟漆给塞着了，或者是这个沟漆已经是没有在流水，它已经关着了，嗯，这种情况下你要去看眼科，他会把你做一个通道手术，嗯，一个小小的手术就是把它给弄清掉，嗯，眼泪可以继续把它流进去鼻子里面就没有问题了，嗯，很小很小的东西，所以它眼泪流出来是从后面，因为这里 block 着的，对对对，所以它就开始流出来，然后就看到它一直流眼泪，嗯，我看过蛮多老人，嗯，他会这种情况下呢眼睛会特别容易受感染，所以要尽快去把它解决掉，嗯嗯，是啊， snoring very strong during sleep can cure，嗯，如果是因为一些鼻子或者鼻子后面的情况下造成的话，它是可以办法解决的，嗯，可是很多时候呢都是因为肥胖啊这种东西造成的，嗯，所以生活习惯也是很重要，嗯，那么在你要知道它严重度哪里到哪里呢，去找耳鼻喉做一个 sleep study， 所以它就会在你睡觉的时候给你看一下你的这个打鼾的程度到哪里，它对于你的睡觉的心跳和氧气度受到什么程度上的影响，来决定你需不需要治疗。嗯嗯，很多老人到了晚上都不会睡觉，新陈代谢，新陈代谢，荷尔蒙，嗯，大细胞的荷尔蒙，所以 thyroid function 你一定要去 check，嗯，所以就睡不着是因为这个原因，啊，都有可能啊，有可能的，不一定，一直睡不好的话，老人家的话会引起高血压的问题吗？睡不好是开始紧绷，紧绷的时候造成血压上面开始上升，是会有发生的，可能啊，对，那这种情况下你要看那个老人家白天有没有睡了，嗯，如果是白天睡了晚上想睡不着，啊，这样就那就正常了，没关系的，嗯，你想碰啊，好像有点点嗯，高血压不吃药可以吗？在你不吃药的情况下你要问一下自己你做些什么来控制那个血压了，
就好像我分享过的高血压甜尿糖、跟胆固醇，我都不叫它病，我叫它是一种状况，这种状况下一定要控制。如果你选择不要用药物来控制的话，你要问自己，你有什么办法来跟它控制呢？如果它控制得到的话 ，Why not？ 运动啊，什么之类哈，调整荷尔蒙。有人讲为什么他脖子一直紧紧的？脖子紧啊，前面还是后面哦？脖子后面吧。应该如果是脖子后面的话，可能是脊椎骨跑位，或者是姿势不对，这种东西都是要在物理治疗。睡眠不足也会引起脖子紧吧？睡眠不足不会弄成脖子紧吧？睡眠姿势错就会弄成脖子紧，对。Okay. 有些人睡觉特别容易落枕啊。嗯。这个很难的。睡错位置哈、啊。以前我也是蛮会的。是吗？每次睡觉都会落枕，所以后来就习惯上了，就不用枕头，啊、没得落啊，就直接平平的睡啊。这个也是其中一个。啊，我就没，我睡觉不喜欢枕头的。也就平躺了，平躺是好的吗？也没有讲好跟不好啦，就是那个如果是他平的时候，他没有造成肌肉上的这个紧绷的话，他是没有问题的。我是整个人就像这个板，就这样平平躺着了。有时候也是很喜欢这样子睡，就会觉得整个背后都蛮松的，对呀、啊、对呀、啊。蚂蚁会不会从耳朵进大脑？不会。怎么呢？怎么可能不会啊？感觉上好像会痛哎。没有，不行。去不到去的哈、啊。OK。肌肉受伤有什么治疗法？肌肉受伤是看哪个部位受伤哦。通常是在起初的时候是冷敷过后，那个肌肉要休息一段日子，休息一段日子过后，你要把那个肌肉给锻炼回来，它才会好。通常是要到4到6个星期才会好。刚才我们讲到一个话题哈，刚才我跟医生吃饭的时候聊到一个东西，就他在做急诊部的时候，曾经也有送过病人进来是，可以讲吗？可以。我们就讲这个吧，我觉得也是蛮有趣的哈，蛮特别的一些 case 啊，就是病人进来的时候，他就被人家就绑住嘛，因为失控的状况之下哈。对，这个也是要提醒大家一下哈。因为我在比较年轻的时候是在紧急部门紧急部门服务的。这样紧急部门呢，基本上呢你是什么都看的啦，就是有问题的就是送进来的。这样有一种状况呢，就是通常他们会被那病人会被绑着送进来，在绑着送进来的情况下，就觉得他们是失控。失控通常在我们医学角度讲，说可能是精神上的问题啊，或者是什么他控制不到。那么有时很多时候呢，这些是就是没有办法解释的，比较悬的。就是我很普通，尤其是晚上值班的时候啊，都会看到一种状况，一个女生被绑着送进来，可是她发出来声音是男生的，对，是男生的。所以这种情况下，如果我们是在进行血液的检查，或者是照了脑啊这些东西都没有什么很大的分的不一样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想一下，是不是有一些医学以外的东西。我们不知道的。刚你还讲啊，打针。对，有些是怎样针筒都插不到，就是怎么都不能够抽到血，也打不进那个针，都是打不到，就好像一个石头硬邦邦这样子，怎样子弄都弄不到。所以在医学角度，所以这东西我也遇过。医学角度如果是跟着真正是 protocol 来走医学角度的话，我们就是跟他把它放成是精神上的问题。就是要。可是精神上的问题怎么会打不进呢？所以不能够解释。他可以控制他的肌肉。一些角度上就是讲说，这个头脑啊是这么有 power 到他把全部的肌肉给硬绷了，给肌肉硬绷下来的时候，你就不能够进去啊。可是个人方面啦，不要把我当成一个医生角度来解释的话，我是觉得这个是在于医学角度以外的东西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确保全部都安全的时候，我会自己再跟病人的家属讲，我们医学角度一定要跟，可是在这个以外的话，你们可以寻求自己宗教信仰的一种帮助，来看一下有什么地方可以做得到的。是，所以很多时候送来的，刚才医生也讲到，送进来的大部分都是马来人。印度人比较多哈，华人比较少，所以我觉得我是在跟老师讲，可能华人都知道有这些常识，就把他送去不是医院的地方，就把他解决了，所以就没有经过我这边了。嗯，
所以刚才我们聊了蛮多是关于这一个课题啦，其实有很多很玄的一些东西，对，就会发生在四周围的，就有很多科学解释不到的那种状况的哈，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如果家人刚好有这些状况的时候，除了找医生去治疗以外，还是要宗教信仰那边还是可以考虑走啊，看一下怎么状况哈。OK， 差不多了哈。没什么特别的。差不多，那不可以耽误医生太多时间了。那今天其实非常高兴啊，他能够过来，所以一些分享在我的面子书里面这样子分享也是给大家的一些福利啦。所以下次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会再吵你哈。我有来吉隆坡的话，我就会打给他，哎，你要过来做直播吗？那我就过来了。那就过来一下。所以因为接下来医生自己本身在邦沙的自己的综合诊疗所，对，会多两个礼拜，对，就会好，就会好了。所以到时候大家如果经过的话， okay. 想要来喝杯茶参观参观一下也行啊。是，我也很期待来认识一下我们的团队啊。都是精心挑选的。很大间的一个还好啦，不是很大间啦，也不错，还有分部门全部分得好，很好，所以每个的设备都很好。等他差不多做好了过后，我在那边做个直播，现场给你们看一下，大家分享一下。OK， 好了，差不多了，还有什么东西要特别交代吗？就没什么了。如果我下星期二有下新山哦，如果大家下星期二，对，星期二我有下新山。OK。如果大家有经过大丰那边，想来本、想要来聊一下，有什么东西要问啊，分享一下，也可以来我的暖心叶子坊。来在大曼神多社，在大曼神多社102号杰兰苏特大曼神多社来加你的面子书 patch， 你要跟他有啊有啊，你就是带暖心叶子坊，它就会出来了。暖心叶子坊或者是 awesome mother and baby center。Warren 这个字也出现，有都有，这几个 keyword 都会有，都会有。OK， 好的，今天就讲到这里了，可以谢谢你们的收看，也谢谢医生的时间，谢谢大家。OK， 拜拜，拜拜，晚安。finish， 手不够长 ，finish。